民国影后阮玲玉不为人知的另一面，为何她选择了却自己的一生？民国影星阮玲玉因陷于同张达明和唐季山的名誉诬陷纠纷案，于1935年3月8日凌晨吞下三瓶安眠药，结束自己25岁的生命。她如同一朵曼珠沙华，绚烂而炽烈地开了一季，在最灿烂的时候选择凋零。关于阮玲玉生前的私生活，当时上海堂的各种小报道都有大量的报道，全当茶余饭后的谈资，人们均为这位民国影后感到惋惜。阮玲玉原名阮凤根，因为父亲的早逝，她最小就随着母亲为人帮佣，母亲为了能够让阮玲玉上学读书，不惜节衣缩食，阮玲玉如愿就读于上海崇德女子中学。生活的困苦直逼着阮玲玉，她只能无奈的辍学。1926年经张贵冲介绍而进入明星影片公司，阮玲玉开始了她的电影艺术生涯。她凭借于美貌的容颜、出众的气质以及精湛的演技，荣获观众的喜爱，成为中国无声电影时期影星，影坛地位仅次于影后蝴蝶。阮玲玉的代表作品有《野草闲花》《神女》《新女性》《三个摩登女星》等等，主演挂名夫妻的五部电影。后来转入大中华版和影片公司，主演《情欲宝剑》等六部电影。阮玲玉塑造的经典人物已深入人心，她是民国时期一道不可不看的风景线，弯弯的眉眼，甜美的笑容，一举手一投足尽显清新秀雅。她经常一袭旗袍加身，堪称30年旗袍的形象代言人，被誉为中国的英歌利包曼。阮玲玉妥妥就是女神级别的存在，她成为上海滩甚至全国很多同胞们的女神。然而她的情感生活并不美好，她先是被初恋时的落魄富二代张达民强行索取，后被茶叶大王唐季山始乱终弃，后遇见真心疼爱自己的蔡楚生，他却已经有了妻子。蔡楚生因为顾及声乐和家庭，选择了放手，留下阮玲玉独自面临当时的流言蜚语。阮玲玉曾说道，假如我要当一个很有名的人，我要当一个神话，我便会在我最美最锋芒的时候死去，却一语成谶。注：奇闻解密原创文章，未经允许不得转载，图片来源互联网，版权归属作者。